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德胜，你难得上一趟台北，这自己的事情倒是没怎么办，竟在这帮我照顾小店了，你看。说的什么话呢？还跟我客气这个？反正我闲着也是闲着，就当是我谢谢你让我住这几天吧。哎，对了，你跟明慧他妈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是说上台北来是帮忙他处理孩子们的事？怎么这两天没看见你出门啊？啊，他今天回高雄去了。他回去了？那你还赖在这干嘛呀？老李啊，你坦白跟我说啊，你跟他是不是有什么情况？哪能有什么情况？倒是你啊，是不是嫌我住这住烦了，今天赶我走啊？哎呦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啊，你爱住几天就住几天，我老尤欢迎你都来不及，我还敢嫌你呢？哎，那这样好了，一会儿这收拾完了，你陪我喝一杯，咱们哥俩今晚痛痛快快的喝一顿，一醉方休，怎么样？行啊，一醉方休，一醉方休。哎加把劲！哎呀，来，哎，你说说啊，这世道公平啊！这怡芳当初对那男人那是掏心掏肺的，啊，家里头那都是不赞成，可是他是想方设法。偷偷摸摸的私底下去跟他交往，结果呢，啊，那个男人啊，把一个清清白白的姑娘吃干抹净，糟蹋完了之后，他妈人就跑了。我告诉你吧，我现在想起来这件事情，我这胸口我就是一把火呀，我闷着那一把火，我他妈气呀，我这真气呀。照你这么说，你女的亲生爸爸根本不晓得自己有个孩子啊。我他妈管他晓得不晓得啊，我只知道我妹妹怡芳那时候顶着一个大肚子，遭受了多少左邻右舍的那个白眼，他为了生下这孩子，他是怎么的煎熬，可最后他说这心脏病他难产，这孩子才刚一出世，他没来得及看两眼，他就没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看到美女的孩子，我就想到他妈年轻的时候那个样子，我就是怕美女她重蹈覆辙，走上他妈的老路，你知道吗？会呢？你不是说美女从小最听你的话，而且她现在也找份工作嘛，安安分分在上班呢、啊。就是她找这工作，我才提心吊胆呢。我告诉你，你想啊，她以前在我这店里头帮着卖面，卖得好好的，啊、哦，这怎么突然就嚷的说是要出去上班呢？啊？他以前都是乖乖的，啊，那这还不就是因为他现在看的那个什么乱七八糟的爱情小说，哎，他这脑子就想着要交男朋友，这想谈恋爱。你说，美女交男朋友，什么时候的事啊？还不就是那王立德那混小子吗？啊，立德。所以他在追你们家美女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那立德那小子，你说他要是坦白跟我说他对我们家美女有意思，啊，那不就成了吗？
那我这个人啊，也不就是摆摆这老丈人的架子，我也不会认真的再去反对他。哎，可他不是，哎，他非得拐着我们家美女去当那个什么房屋中介，成天哪指使着他干活啊？那你不知道那天我美女这么一个好好的女儿啊，每天是灰头土脸的回家，你说我这老爸看了我能不心疼吗？我就是怕美女跟他妈一样，啊，为了一个不值得的坏男人，啊，傻傻的付出，这到头来那是葬送的是他自己的下半辈子啊！我说老尤啊，你会不会想太多啊？这人家八字都还没一撇呢，而且再怎么说，立德也是前辈，他带美女进宫是照顾他，本来就是应该的。这美女跟着前辈做事学经验，也不是什么坏事嘛。什么叫做我想太多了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我这就是叫做未雨绸缪。哦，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是没听见那美女回家来，哎呦，三句话就不离开那王立德，哎呦，王立德这个，王立德那个，我告诉你，那听在我这老爸的心里头，我会是什么样的心情？你说这话倒是还挺有道理的。我们家明慧啊，跟她男朋友感情也不怎么顺利，分手了。我这心啊，被搞得七上八下，难受得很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那句话就跟你讲，就是说得太对了。这儿女就是来讨债的。哎，话也不能这么说啊。立德啊，是王威一手带大的，你也知道王威这个人最老实了，他教出来的孩子肯定是懂事的。而且你说啊，上回你们那个店里那个什么漏水的事情，也是立德帮忙解决的啊。你算了吧，他那是为了楼上那屋主要卖房子啊，他才没安那个什么什么好心。我跟你讲，哎，我告诉你啊，这男人终归就是男人啊，他再懂事也是就那些有个限度。哎，你也就是那叫什么扒下了那个外头那层人皮，骨子里啊就是一只色狼。你别一竿子打翻一船人啊，照你这么说，我和你是不是也是什么披着人皮的色狼啊？得了吧啊，都是男人。哎，你我也不跟你说那什么虚的，你就说说你自己吧。啊，你难道你就没想着跟明慧他妈他那个什么这个那个那样老尤啊？啊，我跟你认识这么多年，你跟我开玩笑没关系啊，那你别说明慧他妈什么什么怎么样啊，这女人的名节是最重要的。对不起，这我这老尤就是嘴快，那我自己掌嘴啊。哎，这行了吧？啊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你就别生气了，这我敬你，算是给你赔罪了啊。哎，不过这个话又说回来了啊，我这老尤的嘴虽然这个说话说的不好，这但是我这还就是关心你嘛，你说是不是？是不是你说实在的啊，你跟明慧他妈这个不是就在一起的十多年了吧？啊，这你。你说你们之间这个啊，你这就总不能是这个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就是说你不能一辈子都这样啊。啊，那难道你要当自己当和尚啊？啊，
我其实也不是那意思，我就是啊，那个明慧他妈在蔡家的祖宗面前发过誓了，他这辈子就是蔡王的血。你说什么？啊？那你不是要清心寡欲的，这真的去当和尚啊？不，我。你我还真是为你不值啊，啊，说真的啊，你对明慧他妈那痴情真不输当年我妹那样，不是，哎，你们一个一个的都这样，你们都这么傻，你们的图什么呀？你们哎呦啊！我就是图个痛快，老刘啊。我这辈子心里除了乐仙，再也容不下其他女人了。只要看她过得好，我心里就踏实了。不是你疯了吧你？啊？你就这么不求回报的守在一个女人身边，啊？到头来连个正经的名分你都没有，这能都怪吗？你当我的脑子是糊涂了？啊，我还就真不信你那心里头就没有那么一丁点儿的那委屈。嗯，是不是？你被我说中了，你就是有委屈。也不能说什么委屈吧，就是有点失望。